我点错了，等你开直播我还你去啊！等你开直播我还你去。老妹儿说，我本来想送人机票来，感谢破费了哦，感谢送的人机票。我就感觉那前儿我好像是我看见你吃那个肉我都馋了，哦。然后你们有愿意看吃播的啊，你给我榜一点关注，那是我老乡，啊，你们给他点个关注，可能你，早日爆火。你们有愿意看吃播的，你可以给榜一我老妹儿点个关注，我老乡，啊，然后你们可能有经常也刷到过他，你就给他点个关注啊。一天播2场呢，老辛苦了。来吧，你给我点点赞行不行，大哥大姐们？感谢关注，感谢大家关注主播。咱们这里所在的位置是沈阳市沈河区小河沿早市，大家早上好，啊，早上好，早上好。你看现在虽然说没有，你看溜达的又来了吧？虽然说没有几家开门的呢，不过溜达的已经有很多朋友了。感谢贺成大哥，今天天非常暖和，零上个4、5度，现在外边能干到4度到5度了，零上。我就看了一眼天气预报，周2、周3可是够呛啊！下周2、周3呢，白天都零上7、8度，你咋整？刚回来没多久。不是你都别告诉我你从沈阳回去的啊？才早上4点啊？对。才3点54。哎呀。不是，我说盐呢？你那边是多少温度？不是几点呢？你那边现在属于国外，现在属于几点？欢迎我龙太子大哥，感谢大哥加入直播间，感谢大哥加入直播间啊！你看这是不是都准备了？哎，让你们感受感受这种热气腾腾嘛。晚上8点。哎呀！哎，那一般时候你看我直播那都半夜了。后本都10来点钟了，那都得。你看这个好不好？过不过瘾？让你们感受感受这个。现在还有夜市没有？感谢大哥送灯牌。夜市有啊。感谢我大哥送了11个闪耀。几点去合适啊？现在大概是几点呢？大概你得6点来，正好吧？今天。感谢大哥，哎呀妈呀，这闪耀！你看，我说我小兔子好了吧？妈2天不知道小兔子好像冬眠了，这2天它冷，今天热乎它出来了呢。咋的？你说小兔兔冬眠了，前2天送豪华蛋糕它都不出来，所以天天晚上馋我。那韩家大饼大菜包没出来，你出来你就馋了。感谢。气人仙女儿加入直播间，1号去沈阳很冷吗？需要穿羽绒服。1号礼拜一吧，1号是礼拜一，你来沈阳待几天？哎，你看看，感谢我老弟送的胡萝卜，他出来了吧？2天他都没出来，老冷了，嘎嘎冷那2天。周1、周2、下周没有暖和天，周2、周3零下15、16度，白天都在零下7、8度，零下7、8度。就那几天，咱们刚开直播，你们给我点点赞，来，大哥大姐们、老弟老妹们，5000赞还没过呢。你们不管你哪天想来沈阳，现在你就是来东北，你就往后头穿就完事儿了。羽绒服、棉裤、棉鞋，这都得穿上啊，雪地棉。感谢我后来加入直播间，欢迎后来啊。你们多穿点，一点毛病没有。喜欢这种热气腾腾的，来先给主播点波关注，关注了灯牌了，咱上一上。感谢我霸气范儿龙太子大哥帮我签个到。哎，你们能进我那个粉丝庄园帮我签到的，能不能给主播先签个到？就这个为爱发电整上一波行不行？哥哥姐姐们。人间烟火气最抚凡人心嘛。咱们来先给主播点点关注啊！咱们冲小赞，10个人上点赞吧。那干哈呢？我老弟都点满赞了。